诸位观众，记者目前呢是在台东的鹿野高台哦。虽然目前这边呢还是风和日丽的天气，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哦，现在这边的工人呢已经加紧在做好防台的措施了。原本这里呢我们看到帐篷区哦，原本就是准备要搭成热气球细流的地方，要让民众来排队等候的区域。但是呢，就是因为这个中台洋流哦，很有可能呢对台东造成重大的影响，因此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工人呢从早上开始就开始赶工了，就是要把这些帐篷呢通通拆除收好，以防呢这个强风骤雨哦会吹乱这些设施。那另一边呢，其实也看到有一些摊贩哦，也是早上就来赶紧把这些一些器具啦，或者是一些饮料啦，这些爆米花的工具呢，都把它收拾好，也是担心呢这个台风哦会把这些工具给打坏。那么就有摊商的老板说，最近台风很多，让他们生意都没办法做。我们来听一下老板怎么说。有时候摆1天2天，就休息个4、5天。哇，那这样子摊租敢不回本？没法度。哇走哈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是不是可能原本想说到8月好一点，结果又遇到这个状况，有点无奈？哎，对，才刚刚正常而已。好，那么根据我们的了解呢，目前呢，我在这个鹿野高台这边呢，热气球让民众搭乘细流的部分呢是确定已经取消了。不过呢，有关于热气球展演的部分呢，会下午的时候呢视情况来决定会不会有这个热气球展演的部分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个帐篷区里头，其实有看到很多这个很可爱的哆啦 A 梦的热气球啦，或者是大雄他们的热气球。但是现在呢，因为台风要来的关系，通通都被封包了，只能躺在帐篷区里头。那么以上就是记者目前在鹿野高台的最新情形，把时间交还台北棚内。